基隆市长谢国梁提出台铁直达车家庭南港的折中方案，并且在议会备询休息时间召开临时记者会，重申恳请交通部和台铁方面可以支持这项方案，帮助基隆通勤族缓解基隆目前的交通现况和困境。因此提出了，假如在7:34基隆八堵到台北的这个直达车中间来家庭南港，绝对不会影响到目前区间车的班次调度，再加上最近因为在安乐区有很多民众搭不了9026以及1815，所以他们急需要其他的疏散方式，在这个时候透过公车到了八堵站，然后再坐从八堵到南港的台铁直达车，就是一个绝佳的方式。所以我在这边，那个时候王部长有答应我，到要跟这个台铁的杜威杜局长，请他来跟我谈。那到现在为止也蛮多天了，目前我本人或本处交通处仍未接受到任何台铁给我们来的任何讯息。而台铁在媒体询问他们时候说，挚爱南行的那个方案是指我们基隆到南港加开一班新的部分的方案，它属于挚爱南行。那事实上我们现在提出的方案，大家都是专业的，很了解，本来就是直达车，八堵到台北中间一站都不停，中间跳过了七堵、百福、五堵、汐止、汐科、南港、松山这么多站，我们只是要求在这样的一个直达车上面能够加停一个南港站，这样不会影响到任何区间的班次，因为它本来就是直达。市长谢国梁进一步表示，之前有和交通部长王国材通电话时表达民意调查结果，有将近80%的基隆民众需要有台铁直达车，但是讲完电话之后就没有再收到交通部或是台铁局方面的相关回应，因此再次恳请交通部长以及台铁局可以支持这项折中方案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